然后再下一个就是 Dan Robinson 和 Dave White，他们做的是这个叫 Paradigm。对，他们跟那个第一个人很像，他们其实也是会写很多那种科普文章去科普一些那个加密货币里面，但是他们着重是在于交易所，他包括他之前写过那个什么Uniswap 那个 V3，包括他写什么，他科普什么是 AMM，就是那个呃自动化的那个就是 market maker，就是一个相当于做市商。自动做市商嘛，对吧？嗯，对，他告诉你什么是，就是他就写的一些很科普、很科普的一些内容，而且它里面会有很多公式推导，就很学术。这个我觉得大家要静下心来去看，是的，就是为什么做市这个商可以，为什么说的很多。可以做成 AMM，它的流是的，动性怎么提供，它的那个就是 paper 里面都会有。是的。对然后他这也里边提到这个 floor perps，然后 power perps，对。反正他其实做了一个给整个这个 DeFi 里边提供了更多多样化的一些投资选项吧，相当于。对的，它那个 包括 flow pods 就是允许那个 NFT 持有人啊，以那个资产去抵押，然后去抵押借贷的一个合成物。这个概念就是有点难理解啊。就是比如说，如果大家有用过那个就是 Anchor 这个平台，然后用 Anchor 这个平台，你在里面就是比如说你买了 UST 存进去之后，它是会给你那个 AUST，它就相当于是一个抵押，就是抵押借贷的一个合成物，然后这个合成物可以再去拿来做其他的事情。它这个 flop props 就指这么一个借贷物的合成物，就是它告诉你这些它的里面的一个基本概念怎么运作。然后后面还有那个 power props，它就是一个类似于期权的一个流动性的风险，就是但它这个里面呢，就是一个不需要一个行权，也不需要它那个到期日，所以它像是期权，但是它又不是期权，因为它没有行权和到期日。具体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这涉及到很多公式的推导。它包括后面还有一些那个什么 TWAMM，就是一些比如说你有大额的订单啦，大额订单没就是比如说有个卖家去开了一个很大额的订单，但是他没法找到一个对手方把那个大额订单给他就是买掉，所以他会有这么一个 TWAMM 的机制，他把这个大额的订单给它分销成很小的订单，然后去让那些小额的买家去把这个大额的就是订单给它分销掉。这也是一个很，这也是一个很有用的，就是一个机制在，就是DeFi 或者说在我们的就是 AMM 这种做市商里面的一些应用。功能吧。对，还有一些它那个什么 everlasting options，就是它这个就是呃，它这个功能呢，就能给那个 DeFi 整个市场带来更多更大型的投资者，还有更多更复杂的投资者。它就是它这些概念都是为了让整个 DeFi 就是能够像正常的券商一样，或者说像正常的那个嗯，就是股市里面的做市商一样去运作。他等于说把是的，股市里面的一些这一套带到了像 DeFi 这个领域里面了。是的，感觉还是挺有意思的。到时候我们把链接放在 description，大家可以看一对下。对对，刚刚说的这几个都是很基本的概念，就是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一下，就有助于大家更了解那个 DeFi 这个行业，就是的，了解 DeFi 后面它的风险。如果你都了解这些了，就可以更好的去把控你的风险。因为你越了解，你的风险承受能力是越大的，就是会越高。嗯，OK，咱们要看一下他们俩的背景。可以啊。一个是这个，先是这个 Daniel Robinson，就是。这个 Daniel Robinson 是 Ivy League 出身的，就是哈佛的这个本科，06年到10年。我发现好多，你没发现？就是咱们看的刚才这些人，好多都是这个时期从这种常春藤学校里边毕业出来的。对，就是06年、08年，然后到对一二、一06到三，10，对这一段时间毕业的。对，然后他是又从 Harvard Law School 读了一个，然后JD OK，然后他在哈佛本科读的是 government，读的政府是关系，这应该算是。政府对，
然后又读了 law，然后也就是说他其实应该是从宏观上对整个这方面是他的强势吧，应该我感觉，对，经济啊或者说背后的政策上。背的经验。对，然后他后来去了这个，毕业以后，他先是做了这个 associate，这个应该是一个 law firm 吧，我在看对，应该是 应该 law firm，然后去了一个 law firm 做完以后，又知识去了，产权的，对，就是有知识产权保护知识的一个。产权保护的这么一个公司，然后后来又去了这个我不清楚啊，这个 Recursor，然后在 Chain，后来去了 Chain 当16年的时候去当了一个 product 哦，architect。然产品架构。后他，对，然后他主要是做这个 building 这个 blockchain protocols，还有这个 smart contract 智能合约的这些语言。他就从这儿开始接触区块链，就等于16年开始接触这个行对，业。我看大部分其实他们都是在这个时间段，16、17年。对像那个 Multicoin 的那个 那谁来着啊，Kyle Samani，他也是16年、17年的时候成立的那个 Multicoin。，make sense 呀，因为15年是以太坊诞生的日子，对，诞生的年份，所以说它诞生之后就带出了很多这种概念。是的，然后他又去了这个 Interstellar 当这个 product architect，然后他也是在这设计这个 protocol 啊，还有 smart contract 这些。这之后就是成立了 Paradigm，他是现在是这个 head of research，也就是研究主席吧，算是或者说研究总监、首席研究家。首席研究家，然后他也是 research partner。还有咱们下一个就是可以看一看他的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人，也就是 Dave White。Dave White 是 Dave White 的背景也非常丰富，我看这个他也是哈佛毕业的，也是06年、10年，跟他应该是同学吧，我没猜错的话，就是他是学数学的，然差不多。后他从10年，他在1909年的时候当过3个月的这个 Search Platform Program Manager，也在这个 Microsoft，在微软，然后后来就变成了一个 Algorithm Trader，然后是相当于一个算法就是算法量交易员吧。化交易吧，应该算是。对对对，其实就对，量化嘛。然后后来去了，就是这个互联网。这个像 Two Sigma 去当这个量化交易员，然后 Two Sigma 也是非常有名的这个 hedge fund，就是专门做量化交易的这个在纽约一家 hedge fund，然后一直是做 trading，然后相当于做这个量化交易。后来是去了在也是刚加入吧，2021年的时候刚加入这个Paradigm，然后作为一个 research partner，也就是说，其实 Paradigm 这个其实他们里边这个人才 talent 非常也是很牛逼的。对，他虽然刚加入，但是刚刚说的那几个就是文章或者说呃概念都是那个 Dave 写的，包括那个什么 AMM 呀，什么什么 Flow Props 啊，这都是 Dave 写的。对，然后我看在这个这个 report 里边也是，就是说到了他在1月份加入以后就开始篡写，合作篡写。然对的。后他说到这个 Paradigm 团队的有用的研究成果实际上是相当疯狂的。对的。然后 Ryan 也在这个 Master Report 里边写到说，他目前只知道这些嘛，然后也非常非常期待他2022年他们会准备什么，可能做所以大家一定要时刻关注他们。是的，这个 看他们 Paradigm 我觉得是非常值得去看和研究、去 follow 的这么一家机构吧，算是。但是他们的论文写，他们那些研究报告写的真的是你要花时间去读，真的里面有很多公式需要推导。是就比较专业吧，我真的就可能门槛稍微高一些。要高一点。对，这个介绍完了，Paradigm 咱们就介绍完了，下一个 Jeff Zerling，这个 X Zerling，然后 Infinity。Sky Mavis 这个 studio 的创始人，这个挺有意思的。创始人。这个我那天他那个 X Infinity 那个游戏，我前两天在那个听 A16Z，就是 A16Z 的那个 VC 去讲那个 podcast 的时候，他们好像聊到这个 X Infinity，然后说他们在菲律宾，主要玩家都在菲律宾，对的，然后因为菲律宾玩家他们是靠这个生活的，他们对靠打就是
我就是玩这个小宠物，然后它其实这个 X Infinity 的游戏就相当于是一个宠物大作战，就是像以前我们玩那个宠物大作战那个游戏，它是里面小宠物可以合成，然后可以结婚，然后生新的小宠物，然后可以去打怪，然后去赢的那个什么爱情柔顺药水，啊那个药水呢本身就是 NFT，然后那个每个小宠物呢自己也是个 NFT，每个小宠物它们自己会有不同的属性，比如它们的毛发颜色。眼睛都不同，然后不同的属性它会有不同的价格，就越好看的这个一般就会越贵。然后你两个不同的 NFT 生，两个不同的小宠物结合在一起，会生出一个新的。然后每一对小宠物它能生6次，就它是这里面它一般是这么玩的。所以说那些菲律宾那些人不找工作了，就去是的，玩这个游戏，然后一天能挣10几美金，比他们去工作真的还要多一点。是的，就所以说反正挺有意思的，就这个游戏，是他对，们40%的玩家都在菲律宾，我去。然后我记得那天就是说，那个 podcast 也讲到，就非常有趣，就是说这个菲律宾的人都已经把它当成了一个补生贴存的人，生活家用的东西的一个游戏。然后对，这可能也是在这种市场会比较热吧，就是在菲律宾这种市场，东南亚的一些市场会比较受欢迎这种游戏。然后，而且它像它这种宠物，就其实有点像 Pokemon 那种感觉吧，就是有一点这种元素在里头，也会更被亚洲人接受吧。它其实是个卡牌游戏，然后不同的卡牌就是一个不同的 NFT，然后卡牌大作战是的，这种。对，而且它的那个 B 轮融资的时候是 A16 那里投的，对的，所以可能对的。会聊它。然后咱们看一下这个人的背景啊，这也是挺有意思的。就我要说一下，这个游戏虽然很现象级、很火，但是我觉得让我去玩的话，我还是持保留意见的。我不会花很多时间在里面，因为这个游戏的机制本身并不吸引我。它除了能赚钱这一点，它本身那个游戏机制并不吸引我。它其实就是个很无聊的一个小孩子玩那个卡牌游戏。我不知道你对它的感觉是怎么样子？对，我你觉得看了一下，我看了一下他的如果它没有，那个网站，就嗯，是感觉很卡通嘛。对对，它设置太偏小孩子向了，就是如果它没有 play to earn 的这个机制，一般菲律宾那些人也不会去玩儿，就跟我们之前说的那个一样，它并不能很好的就是吸引人过来玩儿，用它那个易对，玩性或者用它那个游戏的可玩性来吸引人，它其实还是大部分还是靠它那个 play to earn，然后去养这个小宠物，然后去卖这个小宠物去赚钱来吸引更多的人来玩。是的，它吸引不到一些就是更多的一些人进来这个，所以说对，我觉得所以我觉得他是一个像是他的 scalability 其实有一点一般啊，我说实话，可能他现在变现能力非常强，但是我觉得如果往远看，就是说你当然他在这个怎么说历史长河中吧，就是 Web3的这个发展的历史长河中，当然肯定是有一定地位的，但我觉得就是未来如果去看。真正的游戏都可以去采用这种模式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以一个好玩可玩性为最重要的一点，对就对是可以让大多数人可以接受，然后并且是一个庞大的这么一个游戏的一个群体吧，就是或者一个 community 这种感觉，它的对那种 scalability 可能才会起来。也就是说，不止我是去上面去赚钱而已，我是上去真的去玩的同时，我还去赚点钱，这还挺有意思的一个机制的。而且还是应该以 priority，我觉得还是应该以让游戏去往更好玩和更有意义的角度去对发展，吸引这是比较重要的 对吸引 priority。对对，然啊，那后天尝试下了一下这个 X Infinity，但是它好像就是在大陆地区，它的服务器就一直出问题，就一直连不上它的服务器，所以说对，呃，它人多了之后，它那个性能怎么样，还有待那个。是的，就它的这个 scalability 问题，其实对，其实现在我觉得像之前刚才咱们也讲过，最头就是我再说一遍，可能就是现在你看这些公司或者这些 apps，他们都面临的，我觉得都要面临这个 scalability 的问题，就是说，是否能泛化，是否能，就是因为这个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。你像，像这些大的公司呀，就是 fan company 啊，他们也在同样每天面临这些问题，因为成千成亿级的 user 每天要发无数的 request 和这个，就是你要维持这个系统，它有一个 integrity 嘛，有这个系统不会 crash 呀，对吧？然后要维护，
其实一个非常大的工作量。就是如果说 Web3要可以能颠覆吧，颠覆世界的话，它也要做到这一点。实际上，所以这就是说，这个底层的基础建设这一块就非常至关的重要。就是说，在技术上，我们真的是需要看到，就很多 developer 来投入进来，投入时间去来解决这个问题，解决这种系统设计的问题，然后至少得解决，就是说它的 backend 这些数据的存储呀，然后数据的传输啊这些问题吧，所以都是很严峻的。其实，但这一点我也觉得是未来一个目前来说来看，也有很多大量的人会进来去开发的东西。对的，对，开了一个很好的头吧，但是它这个游戏还不能吸引到我们。是的，然后咱们看一下他的背景，这人很神奇啊。但是他是耶鲁毕业的，学的是 history 历史。对，然后他耶鲁毕业之后，18年他 founded 这个 Sky Mavis 这个游戏工作室。你从小毕业，你要学什么，然后你要做什么，其实很 fix，对吧？然后从小就会很多人会给你建立这种一个潜意识上，让你觉得 OK，我比如说我学 engineering 的，我就要去做一个 engineer，或者说我要学艺术，我只能会画画，只能去做艺术相关的东西，或者说怎么样，反正就是你好像就是只能被绑在一个路线上。但其实 Web3，你看 Web3 参与到 Web3里边的人背景都非常非常多样化，然后他们给这个 Web3这个 community 带来了非常多的不同的角度，让它更像一个 melting pot，更像一个熔炉。所以我觉得就是说，人也是就是一定要相信自己，怎么说，打开自己的眼界吧，就是 open minded。然后去接受不同的知识，不要被这些东西所局限。其实，然后去创造。